葱花鲜肉好。8块钱。对。欢迎收看发展，谢谢老板，发发香心肉饼，欢迎您下次光临。鲜肉饼。来，好吃的肉饼，还有韭菜鸡蛋饼，鲜甜多汁的韭菜鸡蛋饼，鲜香酥脆，嘎嘎香。拿鸭脖吗？拿鸭脖。不要拿了。其他还有吗？鸭脖是吧？这是什么味道的？葱花鲜肉，是吧？我不知道，你不要酱吗？香辣酱香。不要了，好，那谢谢你啊。味道好，味道。往那边去了。哦，是的。我也要。好了是吧？葱花鲜肉。需要什么酱吗？要微辣。我说那个女的长得好像一个网红。就是说她老公出轨的那个，叫啥来着？叫什么来着？在义乌那边干麻辣拌的，麻辣串的，叫什么来着？在店还有在装饼。欢迎收看发展，热量低，充电。谢谢老板，发发香心肉饼，欢迎您下次光临。2个马上好，8块钱一块。8块一个。对。好吃，葱花鲜肉是招牌。这个。欢迎收看16点，谢谢老板，发发香心肉饼，欢迎您下次光临。这个葱花鲜肉，还有雪菜鲜肉，葱花的。8米，对，8米。辣椒要吗？葱花鲜肉的8块，韭菜鸡蛋的5块啊。辣椒不要。辣椒不要啊。好。人2个就是这样。欢迎收看10点，谢谢老板，发发香心肉饼，欢迎您下次光临。来，帅哥美女。他们钱付了吗？10块2个。我俩付了吗？我还没听见他们付钱吗？我好像没听他们2个付10块钱啊。这个是刚刚他付的。他那会儿8块，我没听到有10块的。几点？付的，这是刚刚付的，这刚刚这个帅哥付的。他大概有5分钟之前也没听到10块，5分钟之前也没听到。这个是刚刚付的，这个帅哥刚付的。5分钟之前有没有？前面就付了。
有2个新疆人，回民，他们不吃肉。听得很清楚，因为在这边我们比较杂，2个人不吃猪肉。2次啊，2次就有，2次就对了，2次就对了，谢谢你们。多少钱？多少钱了8块，付了前面付的，好，谢谢，谢谢你们的支持。谢谢老板，嘎嘎香鲜肉饼，我的手又烫的，指纹没得了，又烫掉了。这指纹又烫没了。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有就好。他们2个应该是回民，不吃猪肉的，每次来就买2个韭菜鸡蛋。听他们讲话像新疆的，来2个韭菜的，每次都这样。一对情侣。电量低，请充电。电量低，请充电。你们是葱花鲜肉不用等。酱要吗？香辣酱。还想去吃饭？你再站着吧。老板说去吃饭，走一半又回来了，饿得很。哎，去吧，去吧，去吧，饿得很，走吧，别把你饿坏了，去。吃饭，鸭肝要不要？对，带的饭。发现学的还挺像。对，带的饭。电量低，请充电。这2个女的放那里，有，做了，在那里有一个，多了一个，多做了一个。谢谢你们的点赞。这葱花鲜肉饼，韭菜鸡蛋的啊，好。葱花的啊，要不要辣？要不要辣？有你们在直播间给我点赞，给我飘屏，所以直播间人气就上去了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电量低，请充电。你们对着屏幕戳一戳，让屏幕滚动起来，它人数会更多的，平台就会推流的。谢谢大家。要不要辣？不要辣啊！那小心烫，每天看我这里吃不着，太远。有机会来的，有机会来南京玩的时候吃，说不定哪天我做大了，我可以做那种往线上发那种给你们，全国各地都有，都能吃得到。
形状不一样，馅儿不一样。对，形状不一样，馅儿不一样。谢谢点赞，谢谢。对，有肉的，有素的。长条的是韭菜鸡蛋的，圆的是葱花鲜肉的。好，要微辣麻辣。完了。谢谢点赞，谢谢点赞。葱花鲜肉饼。早上不做，早上不做，早上做太迟了。以前做，前年做，这2年都没做，吃不消。下午4点半开始干。电量低，请充电。给我拿个韭菜的。韭菜鸡蛋的。好，要不要辣？少放一点。来，干啥？我把酒吃啥的？一个8块。再拿个肉的。再拿个肉的。冲的呀，这怎么的？拿一个葱花的。葱花的，要不要辣？要。13吗？对，13。恭喜收看13元，谢谢老板，沙发3星肉饼，欢迎您下次光临。对，看着都好吃，焦香酥脆的，外酥里嫩。可以进，可以选，可以选。小关小猪点一点啊，阿拉伯数字留一留，谢谢大家。葱花鲜肉。好。拿个葱花鲜肉。好的。葱花鲜肉要不要辣？一点点。辣椒要吗？恭喜收看8元，恭喜收看8元。欢迎您下次光临。电量低，请充电。
妈妈，你也知道吗？瘦的5块，是不是学会了才能干？对啊，你肯定要学会了才可以才干啊！你不学会怎么做呢？对吧？瘦的5块。学习小关小注点一点啊，阿拉伯数字留有。鲜肉饼。要吃韭菜的，一个韭菜的，好，我是葱花的。月亮冰，那就来3个葱花， 3个葱花，给他带2个葱花3个葱花几个韭菜？ ，1个韭菜，好，多少钱啊？3个葱花29。 妈今天晚上去喝酒去。微信收款29元，谢谢老板，发发香心肉饼，欢迎您下次光临。电量低，请充电。有的啊，你学肯定是有配方给你的啊，学肯定是有的。素的5块，肉的8块，对。韭菜鸡蛋有吗？皮蛋鸡蛋锅里有一个。直播屏幕上里面一个配方，向我学习就有。做我的徒弟就给你。支付宝到账9元，谢谢老板，嘎嘎香鲜肉饼，欢迎您下次光临。好。妈个呀，烫死我了！你又来干什么？我又来干什么？你这个人，我来亲你呀！你穿好衣服再过来行吗？大庭广众之下穿的什么？
这烤鸭的，他们送的下条路刚的出来，回头的。河南面线。这是江苏南京托乐家，不是东北。美女，3个肉饼要什么酱吗？要辣3个要辣哈。好。来3个肉的。恭喜收看授权，谢谢老板，加大家进入，欢迎。好，稍等一下啊。你的要辣吗？这个。要。晚上好。来，好。9根馅多少钱？5块。恭喜收看授权，谢谢老板，加大家进入，欢迎下次光临。这样油不多的，只要饼不破，它发面炸的油不多的。吃没脚。素的是韭菜鸡蛋的，有雪菜的，有韭菜鸡蛋的。你那要辣吗？要。来，海鲜烫。做徒弟什么条件？收米的。
关注私信我，小关小字点点啊，阿拉伯数字留给我。学习可以关注私信啊。谢谢知足常乐送的最好看。小关小注点一点，阿拉伯数字留一下，谢谢。哪条街？将军大道。再扔了一会儿。你好，来一个这个鲜肉饼。好。花菜对吧？对。要整吗？不用。要不要辣？微信收看花彩，谢谢老板。这是他的，下个是你的。欢迎您下次光临。你的要不要辣，少哥？不要了。过来了，乌鸦狗吗？对，过来了，微辣麻辣，麻辣麻辣，你看吃啥？要不要？喜欢三个？是吧？锁骨，现在然后10块钱，非常好的。微信收看10种零。还有什么？还是吃花。葱花鲜肉的。要不要辣？不要辣个酸的，那个是酱香。支付宝到账8元。他的。恭喜顾客。下个是你的，这个麻出锅蛮好。韭菜盒子是圆的，而不是方的。鸡蛋，稍等一下啊。微信收看本人，谢谢老板，沙发香煎肉饼，欢迎您下次光临。好。哇，一下就快焦了。没有。辣椒。我这锅买的时候1600多。微信收看好。要不要辣，美女？欢迎您。一直在做。
你在盒子锅里一直在多一个。让我老公帮忙，我在吃饭。大家都可以就扒了就污，什么意思？都扒了就匀出去了。啥都扒了？什么叫都扒了？要辣吗，美女？微辣，酱香的。你来点甜点。哎呦我的个妈！差点掉了，等了半天再掉了才好看呢。吓我一跳！哇，吓我一跳，吓我一跳！在徒弟啊，在啊，学习可以关注啊，小关小注点一点啊，阿拉伯数字留一留，谢谢。学习小关小注点一下，关关注注点一点，阿拉伯数字留一留。好的，要不要辣，美女？我不要辣了，酱香的。不要辣吗？不要辣，酱香酱要吗？差一点大家先听右饼，欢迎您下次光临。怎么收呢？小关小注点一点，阿拉伯数字留一留啊，主播下播回你。啊？老板请我喝可乐。怕我低血糖是吧？好了，装了钱。叫我这就炒好了，你在这拿。啊？又炒了，又炒了呀？他没有，他说就这一盘。他刚弄的，他刚炒的。不了，我就炒的毛豆，毛豆咸菜。鲜肉饼，刚出锅的肉饼，不需要等。谢谢老李的点赞，谢谢。鲜肉饼，还有鲜干嘛去看我菜？天哪，这么素的吗？你当和尚啊？香葱鲜肉饼。
这两天手都快断。鲜肉饼，哎呀，啊，要了啥包子？吃饭。我要一个鲜肉。肉饼是外酥里嫩的啊，这刚做出来的。刚刚出锅。要不要辣？凉了是软的，因为发面。8块，要不要辣你的？支付宝到账8元，谢谢老板。嘎嘎香鲜肉饼，欢迎您下次光临。微信收款8元，谢谢老板。鲜肉饼，欢迎您。要不要辣你的？香香的，香香。收款8元，谢谢老板。你要什么？长的是什么？韭菜鸡蛋。韭菜鸡蛋。对。还有韭菜鸡蛋。好。那个青花鲜肉。好的。你的要不要辣，帅哥？不要辣。酱香酱要吗？13。韭菜就不刷了啊，韭菜原味好吃。韭菜味儿一刷会冲味儿的。谢谢老板。嘎嘎香。葱花鲜肉要不要辣？2个不要辣。来。支付宝到账16元，谢谢老板。嘎嘎香鲜肉饼，欢迎您下次光临。葱花鲜肉饼。谢谢点赞。可以小关小数填一点啊，阿拉伯数字留一下，主播下播回你，谢谢。因为我这是个人号啊，这些东西是不能讲的啊，谢谢大家。好。支付宝到账8元，恭喜顾客获得本店专属红包。辣酱、咸酱要吗？雪菜鲜肉饼有呢？雪菜鲜肉饼好。啊？有没有？雪菜鲜肉饼现做，马上做。马上做啊！做一个。好。对，不能说了会被关小黑屋的，会被警告的。因为我为了这个，我警告过好多次，断播好多次。支付宝到账8元，谢谢老板。嘎嘎香学习的可以小关小字点一点啊，阿拉伯数字留一留。那我稍等一下再拿啊。好的。干什么？
人家有平台有平台的规定，对吧？你要遵守人家的规定。出锅就有。5块钱一个。 8块钱一个。对。是一样的吗？素的5块。我要那种的。这个8块。雪菜的。好。5块是吧？对。分期收款不减。雪菜鲜肉饼。雪菜鲜肉好，稍等一下啊。5分钟吧。对。分期收款8元。好。谢谢老板，好。欢迎您下次光临。分期收款8元。谢谢老板，沙山鸡肉饼，欢迎。 老公在边上，在那站着呢，在看你们在说他啥呢。你的要不要辣？不要了。